大家好，我们是制造义第二组大佬。我们的成员，我是吴宇德，我们成员包含郑雨婷，然后杨玉玲，还有志宏。对，那我们报告开始。我叫小德，2035年的我，是28岁，我的工作是生命礼仪师，然后在一个传统殡葬业工作。我每天的工作内容是陪伴别人好好告别，然后但每一场告别不是仪式，而是一个好好的放下。我是 MBTI ENFJ 的人，外向但敏感，擅长倾听，也擅长引导人们走过生命最难的告别时。我成长于一个破碎家庭，爱徒的爸。生病的妈，年迈的阿嬷，还有还在念高中的妹妹。我是家里的唯一经济支柱。我从小就学会撑住，也学会倾听别人的故事，让我总是帮助他人走完人生最困难的时刻。至于我的工作内容是什么，交给我下一位主持人。我现在在一间生命礼仪公司工作，专门负责个人化告别式与情感回忆设计。每天早上我会登录我们的虚拟告别平台，在学习会议中与客户讨论需求。接着我会与遗属沟通，收集已逝者生前的爱好、生活照片、影片，整理成一段追思影像。我能做到就是听懂故人的故事，替他完成他想说的话。在追思会上，我不只是主持人，更是情绪的引导者。利用影片回忆录，让遗属回忆和已逝者我生的点点滴滴，并将此沉重的心情留在这场追思会上。至于 AI 怎么影响我，交给下一位主任。大家好，在许多的时候呢 ，AI 怎么影响我的？我们很常会使用到 AI。那这次我把它运用在追思会或是告别式的设计上面。那有一次我尝试着将 AI 的声音和仪式者结合，想要做最后的道别，但是家属却跟我说，以前他不会这样子讲话，那让我也非常的尴尬，因为不了解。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办法，反而却造成了反效果。这也让我知道说 ，AI 除了能够模拟之外，但是没办法表达出他的情感，还有失去亲人的那种痛苦。他不懂人心细腻的层次，所以在这个行业目前还没有办法被 AI 取代。那我目前的话是把 AI 当作辅助，而不是把它一直套用在这个上面。那至于现在这个时候该怎么做，我请第4位组员上来跟大家说。为了就是让之后能更加不为人情的生命礼仪师，接下来3年就是要让自己变得更有成就，然后去安抚别人，然后就是可以去考相关的证照，或者是去稳定那些就是伤者那些痛，然后去接触各大的礼仪师，然后了解更多不同的文化，然后跟前辈多学习一些就是不一样的节奏，然后就是什么时候该安静，什么时候该让那个伤者去安慰他，然后慢慢累积自己的故事，然后也可以做成一个影片，然后让自己做记录、做学习，然后把那些告别者没有来得及说出的话，然后做成一些艺术影片，然后我的未来名言是真正的告别，不靠 AI 说话，而靠人懂得听。然后报告到这边。